台东市太平溪口卡车来来去去进行疏浚工程，但一旁荒地近半个月来却出现不明废土，发出异味，让当地马当部落居民相当担心。有他们放过夜了吧？我也不知道他们要修什么，都没有人讲啊。对呀，我每天都在看他们在挖。当地居民表示，工程进行半个多月，只看见卡车运土来掩埋。而台东县政府证实，从高雄运回来的垃圾再生粒料将掩埋在太平溪口，当作污水处理厂基地填除用途。再回来的这一个再生粒料，大概300公吨左右。我们目前使用的公共工程是在我们台东市的这一个污水处理厂旁的这一个工程的这一个预定地。台东县环保局强调，每一批再生粒料都有合格的检测报告，以一吨垃圾换回1.8吨再生粒料，是目前最能有效舒缓台东堆置大量垃圾的方法。但是环保团体痛批台东县政府刻意隐瞒资讯，连附近居民都被蒙在鼓里，垃圾再生粒料安全仍有争议。再生粒料分成1、2、3类型，所以到底是哪一种类型？它要放在哪里？它必须要先网路登录，要先预告。好，可是我们知道说好像4月底已经来了，但是其实并没有预告，到现在就是到底放在哪里，环保局自己都不敢讲，那不是显示他非常心虚吗？环保团体批评政府单位使用底渣再生粒料资讯必须公开，并且建立一套严格监控机制，如今选择掩埋在太平溪口，担心300吨垃圾底渣再生粒料将可能造成海洋污染的问题。记者彭嘉嘉的台东市采访报道。